老规矩啊，给你结账了。小诺，我每次过来都赊账，阿姨没有责怪你吧？不过你放心，等我有钱了，我一定给你开个店，到时候你就不用再摆摊分税赛了。怎么，你觉得你吃碗面还能把我给吃垮了？摆摊挺好的，这么多年我都习惯了。我不会穷一辈子的，等我成功了，我一定开着豪车，拿着鲜花，一定把你娶。快吃面吧，都凉了。你是不是又给他加卤蛋了？小诺，我不知道你脑子一天想什么，他就是一个连面都吃不起的穷小子，你还想着结婚以后跟他经营这个破面摊啊？妈，你瞎说什么呢？来，给你。哎，我这姑娘真是活菩萨，这天天做免费的生意。你慢点吃，不够啊，我再给你加。今天这瓶子没减多少啊，你以后每天晚上来我这的瓶子啊都给你。谁开的豪车？谁呀、啊，这小子？咱买辆吧。妈妈，我们终究还是错过了。小姨为什么不喊你妈妈呀？怪不得当年那个匿名资助的电话。我打了3年都没有打通，你为什么这么傻？至少现在你很成功。妈，你把给我准备的嫁妆钱先给我呗，我准备开个店用，天天这样风吹日晒的，哪能受得了啊？当年我一无所有，给不了你未来，我现在终于可以兑现我的承诺了。这枚第二钻戒，男人一生只能够定制一枚，我承诺会爱你一生一世。还有你手上的那个手串，是我妈留给她未来阿媳妇的。这么贵重，当初你怎么不早说？我不是怕你跑了吗？